我已经同玉帝辞咗职啦，唔做战斗胜佛啦。而家天下太平啊，都唔使打，咁真唔需要我啦。仲做嚟做咩啊？战斗胜佛，咁我就可以做一啲自己想做嘅嘢。回头路难再一个走，我想领教什么法术会避得开这引诱，什么我会喺度陪你，陪你俾风吹，陪你俾雪打，陪你俾雨淋，每日都会用我泪水，你知唔你嘅宗旨？我喺度等你，等到你再出现为止。我这一颗天真的心怎么配？以为会再扩遍这个世界数十回，狂情至性怎会懂得悔？年轻不怕后悔。会转身之间，能寻觅时光的缺口。假使分手消失了重担，但却认不出这对手。子兰，我记得你讲过，你话人死咗就上西天，神仙死咗会去边呢？系咪有个天外天呢？你去咗边啊？点解等唔到你啊？我都唔系苛求再见你一面，只不过系想再睇到你嘅种子萌芽生长啫。真系扭计啊你！连到底都不会再挽留，看不见的悲悔。大概我这一颗天真的心怎么配？以为会再扩遍这个世界数十回，狂情至性怎会懂得悔？年轻不怕后悔，直到你的身影消失，心想怎么回？以为我再约你，你永远也会奉陪。忘了你，连到底都不会。再挽留看不见的悲悔，大概我这一颗。子兰，我哋当初相遇嘅时候，你系一朵兰花，我系一嚿陨石。今日你变翻一朵兰花，咁我都唔做马骝，我要变翻一嚿石头，永远喺你身边，帮你挡风挡雨。我哋嘅大王齐天大圣孙悟空，本来系喺山上嘅一嚿石头，吸收咗日月精华，就变成咗一只法力高强嘅马骝。咁我哋日日上山晒太阳，日光浴都会好似大王咁强壮咯。系咪啊？有可能噶，不过你哋要听我讲埋先。大王仲得到玉帝嘅赏识，飞咗上天做咗神仙啦。系咪真啊？唔使急唔使急，你哋坐低先，坐低先。大王嘅故事曲折离奇，仲有排讲啊！孙悟空救世嘅故事就由呢班马骝仔开始流传后世，经过千万年后，天庭人间又遇到劫难啦！孙悟空四师徒又要再出发取西经啦！不过阿弥陀佛，大结合，我哋系。如来佛祖、玉皇大帝、观音菩萨指定取西经特派使者，天蓬元帅猪八戒、建廉将军三吴正、齐天大圣孙悟空，好，出发。大人像会跳舞，马骝仔会上船，狐狸会打翻斗。嘿，山前山后山羊，山中有只老羊，望见老孙发够斗。来品种玉皇大帝观音菩萨指定取西经特派使者，花果山水帘洞美猴王齐天大圣孙悟空啊，力到跌渣。我有远见，有高见。
在下句戏，看见听见你不见，立脚最高点。哦，我要卓见太罕见，在下俗世面。地转不如我心算，长处太长，短处太短，天高山高，高不过我腰。一攀得高时跌得痛，所谓雨未下时先刮风，骂人懵懂即是识未空，怕只怕最后还如一梦中。